据人民网报道，此前央视新闻官方微博发布了刘德华加盟央视春晚的消息，让无数歌迷激动不已。这也是刘德华第4次加盟春晚。有媒体爆料，刘德华将独唱《回家的路》。据报道，这首歌十分契合春晚今年家和万事兴的主题，表达每个人对家庭的牵挂，也因此被选作为春晚主题曲，除夕当晚将贯穿晚会始终。回家的路，数一数一生多少个寒暑，数一数起起落落的旅途，多少的笑，多少的苦，回家的路，数一数一年365，数一数日子有哪些胜负，又有哪些满足。回家吧，幸福，幸福能抱一抱父母，说一说羞涩开口的情书，灯火就在不远阑珊处。回家吧，孤独，孤独还等待着安抚，脱下那一层一层的戏服，吹开心中的回家的路，拍一拍肩上沾染的尘土，再累也一样坚持的脚步，回家真的幸福。搜狐视频娱乐播报整理播道。